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Leo Transportation Travel 的频道。首先感谢大家对于 N700S 搭乘记录影片的支持。今天这支影片一样是搭车记录的影片啦，要带大家搭乘1353系甲斐路特急以及富士急行电铁的汤马士列车前往河口湖啦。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咯。大家早安，好，今天是我们日本行的第5天。那我们现在一样来到四旅站，现在时间大概是接近8点左右。那我们要去搭车，今天我们要先坐向南新宿线到新宿，去换那个特急列车，要到河口湖去。好，那就期待我们今天的行程吧。好，我们现在已经在崎京线的列车上面了，那比原定的早1班车，本来坐8:07，现在坐8:02的车。那我们等一下就会往新宿前进，到达13分钟。对，好，那搭乘记录就大家来看影片咯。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次は池袋、お出口は右側です。山手線、湘南新宿ライン、東武東上線、西武池袋line, the Seibu Ikebukuro line, the Marunouchi subway line, the Yurakucho subway line, and the Fukushin subway line.次は新宿です。好，我们现在来到新宿站了，那我们就跟这个1233系说拜拜了。我们要去搭1353系，然后前往大月站，它是特急，也就是紫色的 PS5 特急。好，这边是新宿站的转换层。好，我们要坐前面那个九番线的卡里甲富士回游，这个8点半，它是九番线的列车。等一下我们就下去搭乘咯。好，我们到新宿站的月台了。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搭这个1353系的富士回游号，我们前往大月站换车。因为我们的JR Pass 没有办法直接搭到河口湖，所以我们在那边换。那我们就期待我们今天1353系的开箱体验咯。8時30分の特急開始7号富士海遊7号甲府富士山川口行きです。全車両指定席の列車です。まもなくの発車となります。ご乗車になりましてお待ちください。12号車、11号車の順で一番後ろが1号車です。この列車の前より4号車から12号車は開示7号。
せいたしました。海事7号甲府行き、富士海遊7号富士山川口湖行きです。発車いたします。这个贯通门是没有自动的，你要点一下才会开。大月を出ますと4号車から12号車は勝沼ぶどう郷、円山、山梨市、伊沢温泉、終点甲府に停車いたします。1号車から3号車は鶴文化大学前、下吉田、富士山、富士急ハイランド、終点川口湖に停車いたします。座席の指定を受けていないお客様と特急券をお持ちでないお客様は座席の上のランプが赤色の席をご利用ください。現在空いているお席でもこの先の駅からお客様がいらっしゃる場合がございます。特に会話をされる際はマスク、お客様のご理解を協力お願いいたします。大月の駅で切れ離し作業を行います。1号車、2号車、3号車が富士急行線に直通いたします。富士海遊7号富士山川口湖行きです。富士海遊号本日すべて発売済み、満席となっております。座席未指定券でご予定のお客様、1号車、2号車、3号車デッキをご利用いただきますが、4号車、5号車からの空席をお座りいただきまして、大月の駅で後ろに3両にお移りください。ご迷惑おかけいたします。担当車掌八王子に区市川です。リストレインズコンダクターズ市川、本日はご利用いただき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the Kaiji Limited Express bound for Kofu, combined with the Fuji Excursion Limited Express bound for Kawaguchiko. We will be stopping at Tachikawa, Hachioji, and Otsuki. After leaving Otsuki Station, cars 4 through 12 will go to the Kofu Terminal with stops at Katsunuma Budokyo, Enzan, Yamanashi-shi, and Isawa Onsen. After leaving Otsuki Station, cars 1 through 3 will go to the Kawaguchiko Terminal with stops at Tsurubunka Daigaku Mae, Shimo Yoshida, Mount Fuji, and Fuji-Q Highland. Passengers without a seat reservation or limited express ticket may sit in seats displaying a red lamp. However, even though the seat is currently vacant, it may have been reserved for a later part of the journey by another passenger. If so, the seat lamp will turn yellow before arriving at the station where that passenger will board, and we ask you to please give up your seat at that time. Car 9 is for passengers with green car reservations. Restrooms are available in cars 1, 2, 4, 6, 8, 9, and 11. Please do not smoke in this train. If you wish to use a mobile phone, please go to the end sections near the doors. 好，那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列车的座椅。整个座椅我觉得坐起来算是非常舒服。我很喜欢日本的特急列车，就是都有这种头枕，对，整个其实内装就是非常的有性感线，感觉是一体的感觉。好，首先是桌子的部分，这个桌子基本上弄下来，也是一个很舒服的质感。那防滑，那周围是有做一些比较高的地方，所以基本上它比较不会让东西滑落，然后也是有一个可以放被子的地方。那等一下我们就可以来吃早餐。好，那这是它座椅的一些介绍。那一样，它在座椅的前方是有充电的。那这样其实设计是比较方便旅客使用，不会像 EM3000就是在比较下面的地方还要弯腰，这样其实腰贴上去是很好可以使用的。好，那车内的内装大概就是这样。
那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是，大家有没有看到那边有黄灯、有红灯，然后我的位置是红灯跟绿灯。那刚刚列车广播是有说，绿灯就代表说现在这个位置是有坐人的，就是它被不可走这样子。那红灯代表是没有坐人。那如果是黄灯的话，就代表等一下有人会上车。所以整个座椅上面就还蛮缤纷的哦，有红灯、绿灯、黄灯。那我觉得这是一个蛮不错的设计。对，好，这大概是这列車的內容。那我們就往河口湖前進。現在、東日本都市電車では座席を回しまして、ご不正なご利用はお控えいただきます。車内でマスクの着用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本日も特急電車をご乗車いただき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次は忘れ物ないようご注意ください。お次の駅で切り離しを行います。前寄りの12号車から4号車の給料が甲府方面に参ります。特急富士海流7号の好，我们现在已经到大月站了。那等一下，这列车会拆成2部分，前面这个比较长部分会继续往甲府前进，那后面这个呢会往富士河口湖前进，所以我们就来拍摄一下他们解联的过程吧。好，这个是我们在大月站。那我们刚刚已经把送走了富士回游号，那我们等一下就来去做这个富士急行铁道往河口湖前进喽。好，有一颗头。
大月站基本上是一个岛式月台、一个侧式月台的车站。那右边的侧式月台呢，主要就是给应该是通过列，就是往甲府方向的通过列车走的，像刚刚那个单机行驶的车头，然后还有刚刚富士回游号跟那个子号也是停在那个右边那一股。那左边这边有停一台电车，好，这个大概就是车站的配置。好，那我们差不多就来去坐富士急行电铁咯。好，我们来到富士急行 JR 跟富士急行电铁的转换的闸口了，那我们就来去搭车吧。好，我们现在已经在富士急行电铁大月站的月台了。那可以看到我后面呢是有停一个是205系的列车，它以前是 JR 的列车。好，那它其实是一个很简单的岛式月台的配置，那也是一个终端式的月台。那其中2个轨道呢是可以供停靠月台的古道，然后一个是驻车线。那驻车线旁边一样有一台205系，那它是富士山的涂装。好，那我们就准备等我们的列车进站，我们要往河口湖前进喽。好，我们要搭乘这一班汤马士列车往河口湖前进了，那我们就上车吧。我小时候超喜欢汤马士的，所以就来搭乘一下。好，我们现在已经进到汤马士列车里面了，哇，真的满满的是汤马士的氛围。它连座椅啊，然后天花板，然后都没有广告，都是汤马士的不一样。看像上面那个汤马士在上面广告的位置，那就大家看一下这列车吧。好，这个是直升机，我已经有点忘记它叫什么名字了，小时候都太久了，但我对它很有印象，所以如果知道的话留言告诉我。然后在车门上面也都是有汤马士的图样，然后这个是它广告的部分。好，广告的部分也是满满的汤马士。好，那它的这个列车资讯系统也是电子的，算做的还蛮好的。虽然已经是有一点年纪的列车了，但是整个内装来讲，我觉得还是算蛮 OK 的。好，那我们到比较少人的车厢，我们再去做一些比较详细的介绍。好，那个满满的汤马士，而且会觉得它其实整个气氛营造的算蛮好的，不会只是很简单的彩绘。好，那这个放广告的位置也都是汤马士的图案。好，列车人就比较少。好，这边现在没有人，我们可以好好介绍一下。对，它连这个你看优先席的牌子，它都是放成汤马士的图样，真的还蛮用心的。好，然后呢，这个角落，哇，连椅子也是满满的汤马士，所以说它是汤马士列车，真的一点都不为过哦，真的是名副其实的汤马士列车。然后门这个是高灯，对，一个蒸汽火车。好，那我们准备要出发了，我们就来看它关门咯，看看这车门会是什么样的汤马士惊喜。好，对，车门也是汤马士。好，那我们就去坐位置，录一下路程景的部分。汤马士在这，汤马士。好，这个
也是有印象的。然后红色小火车。好，右边是 JR 的中央线，然后刚刚富士回游就会从这边拐过来，然后跟这个富士急行线汇流。好，所以我们要往河口湖前进。等一下应该有不错的路程景，再拍给大家看。まもなく富士山お出口は右側です。 The next station is Mount Fuji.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 富士急ハイランド終点浜口湖駅までご利用のお客様、そのままご乗車になりましてお待ちください。
終点河口湖です。The next station is 河口湖 Terminal. 我们现在来到了河口湖站，那这是我们刚搭乘的汤马士的列车，然后呢，后面就是就是超美的富士山，那这里就可以拍摄列车跟富士山同框的合影。今天天气真的非常好，我们算是非常的幸运。好，那我们就带大家看一下这个河口湖车站的环境，然后还有可以拍车的地方咯。好，那我们就带大家看一下这一列车。汤马士，对，红色的叫 James 啊，詹姆士。好 ，Number 5。然后培根我还记得是绿色的小火车。好，这个蓝色的爱德华。然后对 Henry 可是就是台湾把它翻成高登。不是高登是蓝色的所以他是亨利好，我真的记错了。好，亨利，然后高登，然后 Spencer 好像叫史班赛吧。然后 Bertie 我就有点没有印象。Toby 是好像叫托福吧？对，好像是托福。然后 Hero 是，然后 Posey， 然后 Winston， 这些有一些我真的就已经有点没有印象了。好，我们就回到了这个河口湖站站房这边。好，我们再看一眼它的列车。好，然后这边是月台是这样。好，我们来到另外一个月台，那是等一下要发车往大月车站回去的。然后后面是我们刚搭来的1353，就是我笑称它是 PS5 的列车啊。然后后面搭配富士山的景，真的超美的耶！我觉得这列车跑在富士山下真的超美的。好吧，那我们就准备出站，要来走今天河口湖的行程咯。搭乘1353系甲斐路特急以及富士急行电铁的汤马士列车的影片在这里结尾啦。下集就是要带大家看看河口湖站周围适合拍摄列车的地方，还有美丽的河口湖景色啦。想知道拍摄富士山最美的私房地点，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影片到这里结束啦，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分享、按赞并开启小铃铛，我们下集见咯。